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您收看第15届多哈亚运会乒乓球女子团体1/4的决赛，是由中国队对日本队。我是杨颖，今天我们非常高兴地请到了，原乒乓球的奥运会世界锦标赛的多项冠军获得者李菊，来和我一起为大家做现场的解说。大家好，我是李菊。那么今天这场比赛第一场出场的是中国队的王楠，他的对手也就是左手直握球板是日本的金泽关希，金泽关希原来呢是中国乒乓球队的老国手，那么近期呢也在日本队担当起了主力的这个角色。OK， Men's team, Women's team quarter final, first match, Japan to serve.中央电视台，观众朋友您好，欢迎收看第15届多哈亚运会乒乓球女子团体1/4的决赛，是由中国队对日本队。那么现在比赛已经开始了，发球的是日本队的金泽关希。今天中国队的出场，第一场呢是王楠对金泽关希，是原中国乒乓球队的老国手满力。第二场是由郭跃对福原爱，第三场是由郭岩对福冈春菜。那么今天我们非常高兴地请到了前奥运会世界锦标赛的乒乓球多项的冠军获得者李菊，来和我一起做解说。大家好，我是李菊。现在比赛发球的是王楠。那么这次亚运会女子团体已经进入到了第二阶段，第二阶段的前八名有上半区有朝鲜、泰国、中国香港、新加坡，下半区有韩国、印度、日本、中国。其实日本的选手金泽关希，也就是中国队的满力，可以说李菊对满力也是非常熟悉，这名运动员其实在我们这个相处的过程当中应该说留下非常深刻的印象，他非常努力也非常认真。其实李菊，我记得你原来老和满力这个在队内对外比赛经常交手，他的球虽然说比较稳健，但是从杀伤力上可能还差一些。对，他总体的技术总体来说是比较稳的一个运动员，杀伤力差一点，但是毅力很顽强。对，其实这和他平时训练有关系，平时训练练得非常刻苦。对。今天中国队呢是没有要到主队，是客队，日本队是主队，从现在名单上来看呢，也就是金泽关希，他是打的一号主力的位置，也就是1/4这个位置。那么中国队呢是由小将郭跃担当第一主力，也就是打2/4的位置，第二场和第四场。现在开局是4-4。本次亚运会呢是从29号开始，那么现在小组的比赛呢一共是4个队，取小组的前2名直接进入到第二阶段的前8名的淘汰赛。李菊，你对这个王楠应该说再熟悉不过了。相对而言，王楠这个打左手和打右手，还有一定的这个区别吧？肯定的，因为他平时练的所有的对手都基本上90%是右手，所以他比较自如的去对付右手，所以他在左手的时候，他肯定自己也感觉别扭一些。他现在跟满力打的时候都是稳扎稳打。可以说王楠已经是第四次参加亚运会了，第一次是在98年的泰国曼谷。第三次。那么第一次亚运会在
泰国的时候，他个人就获得了一共4枚金牌，嗯，应该说是一名经验非常丰富的老将，因为那个时候也能说是他最巅峰的时候。对，其实王楠从98年泰国曼谷亚运会之后啊，他就处于了真正的这种巅峰的这种状态。现在双方好像在总体来说接近，因为他们接近，因为他们俩的打法比较相似，都是很稳的运动员。我想第二局肯定能好一点。7-7。啊，这球擦边。7-8。满力最大的一个特点就是在比赛场上非常的能咬，哎，不论是领先和落后。马丽在场上从不放弃，他这是一种精神。我记得我们小时候跟他打球的时候，就是基本上不能对他打的时候不能不起眼，每一个球都要不能放松。对，变直线，正手反拉。不过王楠啊，他现在的技术，可以说如果和郭跃相比来说，可能不一定郭跃能赢得了王楠，但是从技术的先进上来说，速度上来看的话，这个郭跃应该说比王楠更加先进。嗯，对，我对王楠最大的特点就是他每次比赛上来的余热比较慢，一般第一局都是这样，我认为都是正常的。对，慢热型。嗯，第二局肯定渐渐好了。现在第一局是10-7，金泽关西领先三分。比赛日本队的金泽关西是以11-8先拿下了第一局。那么李局，我觉得就像你刚才说的，王楠好像这个状态啊，包括在场上的这种兴奋点现在还没有出现。对，整体来说还是属于慢热型。对，他一般团体赛的时候，我认为这种现象还是比较正常的，因为他是属于这种类型。嗯，一般第一局，因为他肯定对金泽关西肯定各方面他还不是那么了解，所以第一局他也得先适应一下。对，再一个呢，就是说王楠在这个大的比赛当中，他还是心里有一定的把握。但是在11分这个比赛来说啊，就是说这种慢热型是比较吃亏的，应该说。就看第二局上来他的战术上会有所改变。现整体来看，王楠就是打得不疼不痒。我觉得就是不凶不稳，没有什么太突出的特点和特色。他上来，我认为他第二局肯定要稍微凶一点，肯定会凶一点，太软了。对，好，我们来看第二局。China to serve, love all。啊，这是一个发球抢攻，而且第一个发球的他这个落点就是，满力接的比较吃力，所以出现了一个抢攻的机会。在本届亚运会上，中国女队其实就是奔着冠军来的，因为在4年前的韩国釜山亚运会上，中国女队在决赛当中输给了朝鲜队，这场比赛是非常刻骨铭心的，而且是让很多的球迷和我们电视观众是无法忘却的一场比赛。所以今年的亚运会，中国女队就是一个目标，就必须要拿到冠军。而且在赛前也进行了34天的封闭训练。两个左手打起来的时候，就像两个右手一样，所以他们的落点几乎都打不开。就看谁能够把谁给调动开。
能够打出一些套路来。好球。李局，你觉得这个王楠近期的这些比赛和在这个原来就是在2000年或者是说在跟你一起打的时候，打国际比赛的时候，他的技术上有没有什么变化？他最主要的变化给我来说，他的正手杀伤力肯定比以前更好一点，因为他本身打法就是比较离球台比较近，但是他的步伐肯定是比以前在我跟他共同比赛的时候肯定是稍微慢一点。现在是2-5。其实王楠的技术呢确实有一定的特点，就像李局介绍的，他的球比较稳，而且他一些这种很薄的这种慢拉的这种球非常别扭，让人感觉到球很慢很转，老让对手觉得对不上节奏。但是现在呢，随着这个年轻选手的大量的这种崛起，包括在队内之间的这个对王楠的一些了解和训练，大家磨合的比较多，慢慢他这些技术可能会被大家所适应。因为现在队里面的，你像杨颖那会儿我们在一个队的时候，左手选手很少，几乎就他一个人，现在左手越来越多了，所以相比之下适应的左手的那种打法越来越好。对，现在3-7。日本队本次亚运会派出的一号选手是福原爱、藤沼雅一、金泽光希、藤井宽子和福冈春菜。那么这五个选手呢，其实是五种打法。就日本队向来这个打法是百花齐放，并且他们的打法都是有点，原来说有点模仿邓亚萍，就是说反手长交、深交比较多，正手属于进攻型的。但是到现在为止，没有说有一个特别突出的或者是特别有实力的选手出现。我现在认为王楠现在应该以他正手要为主了，线路上可能要有些变化，如果光是给他防守的话，他自己也会很别扭。现在关键在相持的时候，王楠没有太多的这个实力，有时候会有一些无谓失误。7-6，拉斜线，好球，还是要调动金泽关系的正手。这次亚运会之前的中国女队在河北邢台的热身赛上，第一场比赛王楠就输给了李晓霞，因为那场比赛我觉得王楠状态并不是太好。点线，好球。满意，这个作为直板选手，他的这个推挡啊是很黏糊的，用这个口语化的说，就是他的反手经常在防御啊，在变化包括推落点上面，他是比较有实力的，比较柔和，看上去不起眼，反手过来的时候有点变，但他老上台就不太失误。现在10-7。这个球退得太远了。第二局的比赛，王楠是以11-8，双方打成了1-1。看杨颖，你没感觉吗？杨颖是王楠虽然跟我们是一批的，但是他给我最大的一种变化，肯定那种眼神里面肯定不像我当年跟他一起打球那么自信。
我觉得他现在因为可能年轻小将冲击是、冲击的，对他的压力也很大，威胁也很大。对，这是一个方面。再一个呢，就是说在和你这个打奥运会打世界比赛争夺的时候，我觉得那时候的王楠他的这个心气儿也是不一样的，因为我们那个时候正是往上的时候，对，状态会不同。那么在二号球台正在进行的一场四分之一的决赛是由中国香港队对新加坡队，今天上场队员是第一场是由中国香港的林林对李佳薇，第二场是由佩亚娜对孙贝贝，第三场是由柳絮飞对张雪玲。那么第一场比赛林林和李佳薇也正在进行，现在双方打到了第三局。再来看满丽和王楠的比赛。就现在感觉王楠好像那种发力、这种激情、杀伤力的球太少，对，太少。我认为他现在有一点就是有点犹豫。对，像这种球应该多一些，就正手的抢啊，积极主动。因为我感觉就是说对方过来的机会还是很多的。是。这个王楠，作为一名老将，参加了两届奥运会、三届亚运会，还有囊括了所有的这个乒乓球比赛的重要的赛事的冠军，而且还坚持在赛场上，也是非常不简单的。他的这种毅力也是顽强的嘛。因为他现在的压力跟他以前在巅峰的时候那种感觉肯定是不一样的。观众朋友，您现在正在收看的是第十五届多哈亚运会乒乓球女子团体四分之一的决赛，是由中国队对日本队。您看到的，这场比赛呢是第一场，是由中国队王楠对日本的金泽关希。比赛已经进行到第三局，双方在前两局打成了1-1。现在他慢慢的打法，现在战术上有些变化了，开始调动对方的正手，再打回他的反手。满丽原来在国家队的这个整体比赛，这个感觉就是说她的性格上还是有一些软弱的感觉，就在场上，还是缺少一种那种咄咄逼人的那种霸气。我认为跟以前没有太多的变化，还是原来还是兢兢业业，还是兢兢业业、认认真真。像这样的运动员，应该说生命力会很强，打的时间会很长。但是你要说有太突出的或者是爆一些冷门的可能性并不大。行了，王楠一定要打出自己的一些技巧来，就是他的一些变化，包括王楠的这个节奏，你看他有快有慢，不能感觉到他的球太平。他作为王楠现在打球，就是跟以前就是他一种性格的打法上还是一样的，就是说基本上上来的第一局和第二局肯定先稳，打到第三局的时候他开始松。是的，那么在关键时刻他也会寻求一些恰当的机会进行这个进攻，哪怕是他并不是太擅长的一些技术他都会使用。本次亚运会乒乓球的这个阿拉比体育馆呢，可容纳2000多名观众，也就是现场的观众。体育馆呢设了14张练习球台，8张正式比赛球台。在乒乓球比赛拉开战幕之后，将有120名志愿者投入工作，确保亚运会的这个顺利进行。其中呢，这次参加亚运会共有17支男子队伍、77名运动员，以及14支女子队伍、63名运动员。
其中呢，这个40名男子运动员和33名女运动员将参加两个单打项目的角逐。34队男子双打选手和29队女双选手、27队混双选手将参加三个双打项目的比赛。因为亚运会每次都是只能报两个单打，所以这两个名额非常可贵。中国队是派出了王楠和郭跃将参加本次亚运会的女子单打项目的角逐。现在是9-6。这球金泽关西是想用这个直板横打，但是这个球呢又不像拉又不像打，出手也不是说太果断。6-10。这个球在相持当中凶了一些，11-7，王楠胜了第三局。不过李局，我记得你这个在比赛的时候，就是说你的这个技术风格，和王楠还是有挺大的这个差异的哈。就是你是以凶，王楠以稳。假如说让你，在比赛当中如果需要用王楠这样的打法，你能够做到吗？做不到。如果说我完全是王楠的打法，那我就不叫李局了。所以。像我这像右手所谓的就是说打右手的运动员，我认为杨颖也是这种类型，就是说必须要凶狠为主。如果你是光稳的时候，光稳的话，你打不了最顶峰。对，但是作为一个优秀的运动员，必须要特别全面，既能凶，也要能够相对的有稳健的一些技术。就像在这个你的很多技术当中，你正手非常好，现在这个打到高水平必须要有正手，但是你没有反手是万万不可能打到高水平的，因为它很多时候都是需要这个相持，需要实力。不过现在像李局这样的这个女子技术男性化的这种打法实在是太少了，因为李局非常有特点，这个反手这种硬性的弹击现在很少见有人在用。好，我们来看比赛，王楠发球。你没感觉他们谁凶一点谁能赢？对，往往比赛当中就是这种情况，谁能够抢先上手争得主动。这次亚运会中国队男女都没有派出1号选手来参加，男队的王励勤，女队的张怡宁。不过在这种情况下，我想中国队还是可以很好的完成任务，无论派谁来参加，这个中国男队女队他们都是有非常强的实力，只要能够进入国家队都是有很优秀的一些技术方面，肯定也考虑了2008年，也不能让别人太适应我们的主力运动员。对，这是李局说的一方面，另外一个方面，我觉得你像张怡宁、像王励勤，他所有的大赛都参加过了，奥运会、世界锦标赛、世界杯总决赛，所有冠军也该拿的、该参加的都参加了。这次亚运会像这种综合型的运动会，可以让小队员或年轻队员给他们更多的机会，因为毕竟2008年还有1年半、不到2年的时间。那么在这个时间，如果年轻队员能有冲上来的，他们实际上还是有空间的。因为他们不可能每次的比赛的那种精神的那种点放的是最状态是最好的，他们也需要调节。如果说亚运会也，那当然亚运会作为代表中国队出来比赛，那压力肯定也很大，对，所以也需要调节。调节完了再去参加大的比赛，那感觉肯定不一样。所以这次，
男队也派出了三个小将，郝帅、陈启、马龙，马龙才16岁、17岁，非常年轻。那么女队呢，这次在团体赛也用了大家还不太熟悉的来自江苏的陈晴，陈晴是这个打法非常多样化，她有点像这原来的陈子和，是打长焦的，但是她打长焦呢，她可以磕可以拱，很怪，球路很怪，而且呢她还能转成快攻，进行快攻，并且还会直板横打，就是说这个陈晴可以用八面玲珑来形容，她哪都可以打，对，哪都可以打。这样呢，一个是让自己的这个团队啊，这个团体啊，能够更多的适应，因为亚洲的比赛就是说带颗粒的正胶长胶松胶比较多，这样一些像王楠像相互之间都可以和陈晴去练。就像当年我们那会儿时候团体赛的时候，每次比赛呢有用上你，因为你的打法是跟世界上打法是完全不一样，对，百花齐放。而且陈晴像他也有一定的特点，他打削球打得非常好，所以像对韩国队这种像金景德这样的削球选手，完全可以让陈晴去上场。对，好，我们继续来看比赛，5-3，您看到的是第四局，前三局是2-1，王楠领先。斜线的大脚，那现在王楠这个球我觉得还是要快还不够快，要慢还不够慢，给战手必须要有点指令。这个球是王楠的一个很有特点的球哈，就拉得非常慢，非常薄，很短，让你呢借不上力，有节奏变化。这两球李局这个金泽关系一直调动这个满力的正手，调动王楠的正手位，角度还比较大，王楠应该注意保护自己的正手。长球，看来那个金泽关系他的反手的那种直板横打还是没有应用到位。刚才我收到了一条短信，这个短信呢是乒乓球记者，这个乒乓世界杂志的记者宋楚发来的，他说满力现在反手呢用的不是反胶，是长胶，这个加了一个新技术，它的长胶呢加了一把刮，也就是像这个陈晴那样可以刮一下，所以刚才他在比赛当中，你看他使用的动作啊，他确实不是很像这种进攻型，它是一种变化，像是长胶的一种变化。所以满力现在也是在不断的去寻找创新，寻找自己的这种新的出路。我认为直板横打的时候，那种运动员像你当年用的那种直板横打就用得非常好。这个直板横打呢，它是有还是要有一点的力量的。对，您看到的是刘凤年体育中心的主任。现在到了王楠的赛点，9-7。觉得像原来王楠状态好的时候，这种球肯定拿侧身了，而且他失误的应该很少，感觉是在捡他一个漏是很困难的，但是现在王楠感觉这种
不是很有难度的球倒是反而失误比较多，你觉得这是什么原因？就是说站在职业运动员打球的那种角度来看，我认为他打了现在这么几局里面多少还是有那么点保守，还没有完全释放出来他那种打球的那种风格。那我们知道就是说很多运动员打到一定的程度年龄越大越保守，李局你从你的角度你觉得这是什么原因？就越大可能越保守，就可能想法会越多。对，因为你经历的比赛也太多了，注意你的人太了解你了，你包括你对对手的那种了解并不是很多。是的。好，我们继续来看比赛，现在比分是10-8，8-10。您看到的是第四局前三局，王楠是以2-1领先于金泽关西。是一个发球，发球呢是一个侧下旋，9-10。一般王楠到关键时候都喜欢用正手，这是他的特点。拉正手了，同时对拉他。这个球也有一点运气，这个有点擦网。11-9，那王楠是以3-1，先为中国队拿下了第一场。那这场比赛可以说王楠还是非常的尽力，但是也可以看出一些问题，毕竟这才是1/4的比赛，下面还有冠军比冠亚军的决赛。